努涅兹今日出赛膝伤复发痛苦倒地。法新社体育中心综合报道，红袜内野工具人又受伤，之前才因为盗垒伤到右膝缺阵至少13场比赛的努涅兹 The Nuggets 好不容易终于复出先发，今日对上多伦多蓝鸟时在第二打席又因为挥棒过猛导致右膝旧伤复发，换下场休息。努涅兹是9月9日对光芒的比赛中因盗垒导致右膝后十字韧带扭伤，今日伤愈复出后担任球队先发第二棒指定打击，在一局下首打席就敲出2垒安打，还跑回到本垒得分，但3局下第二个打席时在挥棒后便扶着球棒痛苦跪倒在地，和防护员讨论过后勉强将这个席次打完，就马上下场休息。努涅兹右膝旧伤复发倒的影片，努涅兹痛苦跪在地上，红袜教头法瑞尔又与防护员赶紧上前检查受伤状况。法新社30岁的努内兹可担任2垒、3垒、游击等工作，原本是旧金山巨人队的明星工具人。红袜在7月25日透过交易补强换来他，转战美联后，本季打击率高达3成12，另有12发全垒打、24次盗垒的演出。来到红袜队的37场比赛中，缴出3成19、8轰、27分打点的好成绩，被球队视为夏季重要战力。而此役红袜队台湾小将林子伟虽然未能替补出赛，不过上次在9月19日对上金鹰，在8局下替补上场守2垒，延长赛第11局上场打击。林子伟发挥选球功力，从2好1坏缠斗到4坏球保送，帮助红袜挤成满垒。耐心的选球诚至甚关键，在赛后还被红袜官方推特赞赏。如今努涅斯受伤缺阵，也让众人引颈期盼林子伟的上场机会是否有望增加。红袜队台湾小将林子伟，资料照美联社。